今天的主人公还是齐桓公。上一集我们说的是齐桓公在管仲、鲍叔牙等忠臣良相的协助下，成就了齐国的霸业。只是历史从来就不是一成不变的，我们这就来说说齐国在齐桓公的晚年发生了什么故事。齐桓公的三位正室夫人王姬、徐盈、蔡姬都没有儿子。桓公贪恋美色，纳妾多人，生有十几个儿子，其中公子无亏是长公子，按照西周有嫡立嫡无嫡立长的继承制度，应该是被立为太子。但是齐桓公宠爱公子昭的母亲郑姬，自乱章法，废长立幼，立公子昭为太子，这引来了长子无亏母亲常为姬的不满。为了夺回自己儿子的太子之位，成为要抓住男人的心，先要抓住男人胃的第一人，请来被誉为庖厨祖师爷和四大名菜之一鲁菜创始人的一代名厨易牙，进宫以厨艺服侍齐桓公，深得桓公的赏识。不过再好的饭菜也有吃腻的时候。有一次齐桓公无意说道，天下的美食都吃遍了，就剩没吃过婴儿肉了。说者无意，听者有心，当晚易牙就把自己长子蒸了，进献给桓公吃。齐桓公深受感动，认为易牙爱自己都胜过爱自己的孩子。常为姬和易牙一起拉拢树雕，为自己的儿子无亏说好话，说一些坏话诋毁公子昭。树雕又是谁呢？他是自古以来第一位有名有姓的宦官，也就是自古太监第一人。他从小在宫中服侍桓公，但是按照当时的礼法，青春期后要遣散出宫。但是树雕为了继续服侍桓公，挥刀自宫。桓公认为这是忠心对待自己的行为，对他信任有加。三个人每天狂轰滥炸挑唆，齐桓公答应改立长子无亏为太子，只是废黜太子昭的命令又迟迟不予公布，优柔寡断，朝令夕改的做法诱发了其他三个公子，公子潘、公子远、公子商人的野心，他们也积极行动起来，纷纷结党营私，为争取太子之位明争暗斗，互不相让。其中支持公子潘的有公子开方，他是魏国的公子，因为魏国败于齐国而到齐国做人质。然而他到了齐国后，竟然乐不思蜀，侍奉桓公胜过父母，连自己父母死的时候也不回魏国奔丧。于是桓公认为开方爱自己胜过爱他的父母，也是非常信任他。公元前645年，管仲病重，桓公问他谁可以替代你为相，易牙、开方、树雕如何？管仲告诉桓公，他们一个不爱自己的子女，一个背弃自己的父母，一个连自己的身体都不好好爱惜，做的事情毫无人性，你怎么能指望他们来真心爱你？他们如此做肯定是有所图，你万万不能重用。起初齐桓公因管仲的话发自肺腑，因此疏远了这三个人。只是随着管仲、席鹏、鲍叔牙陆续去世后，再也没有人可以给到桓公忠心的建议。更重要的是，离开他们三人后，桓公感觉生活很不方便，吃不好也玩不好，于是恢复了三人的职位，让他们继续服侍自己。
两年后的公元前643年，桓公重病，一牙树雕把桓公软禁在寝宫里，外面筑上3米的高墙，不闻不问，不许任何人见他。一个叫燕娥的宫女翻墙到了桓公身边，桓公问她有没有水和食物，宫女无可奈何地说没有。桓公长叹道，还是忠父有远见，我不听他的意见，有何颜面去见他，用袖子盖住自己的脸，含恨而去。当年冬天10月7日，一代霸主就这样被活活饿死，宫外五公子互相攻打，齐国一片混乱。桓公尸体在床上放了67天，尸虫都爬到了户外，直到12月14日，新立的太子公子无亏才把桓公收殓。公子昭逃亡宋国，一年后在宋襄公的支持下，集合曹国、魏国、诸国等军队，杀向齐国，易牙带兵迎敌，高虎等老臣守城，趁易牙统兵出城，请树雕进宫议事，树雕被埋伏的武士杀死，迎公子昭回宫为齐孝公，公子无亏被杀，易牙逃亡鲁国彭城。公元前633年，齐孝公死后，公子开方杀死了他的儿子，让公子潘夺位，继位齐昭公。至此，连年的动乱致使齐桓公生前成就霸业的齐国也走向了没落。齐桓公晚年因轻信溜须拍马的奸佞小人，使自己落得如此下场，让人唏嘘不已。